福建老字号。我们今天要来吃的是这家宾德桥石果百年老字号，非物质文化遗产，福州小吃名店名店。它这个店的地址在上下行南园路19号-2。我们现在看一下它这个店外面的外卖窗口。这个是碗糕，这个应该就是桂花糕，这个是红豆饼，应该这个是白年糕，这个是红年糕，这个是这个有点像清明果嘞，还有梨饼，还有那个糯米糍卷。这是中国汉堡，里面包的应该是雪里红吧，然后这个是糯米糍，这个是马蛋，这是三角糕，这个是糯米团，这是九层果，不知道他这边叫什么，这个就是青团了啊，这个是青团，这个不知道是什么，这个没吃过。行，我们进去看一下。宾德桥石果，石果是什么意思？就是对应每个季节我们要吃的小点心，是不管是甜食也好，咸食也好，对应的东西。比如说我们清明节我们要吃青团，然后到了端午节我们要吃粽子，到了中秋节我们要吃月饼，到了元宵节我们要吃汤圆，到了春节我们要吃年糕。然后它这里面卖的所有的东西都是对应的节日吃的东西。以前我们小时候吃节日对应的东西，因为小朋友不会记日子嘛，然后吃到这些东西的时候才有大人告诉我们今天是什么节日，要吃什么东西。他菜单就挂在这个墙上，我们看一下。哇，这里太多了，这些时令的糕点只有在我们对应的节日到来的时候我们才能吃，很少时间你能把这些时令的糕点聚集在一起，然后一次性把它给吃了。今天我们就来尝试一下这个儿时糕点大统一。看了这些美食，你只恨自己的胃太小，装不下这些美食，好像每个我都想来两口，但是又好像我怕吃太多等下，所以我们点了比较应景的几个时令那个糕点来吃一下。这几个时令糕点也是平时我比较爱吃的时令糕点。现在我们已经把点的东西都上齐了。这个是绿豆糕，是淡黄色的，然后这边这个是安南谷，这个另外一个盘子，这个是白芝麻的，这个是红豆炒糕，这个白色的这个有花生在中间的是白年糕，这个是清明节吃的青团，还有一碗花生汤。OK， 东西都介绍完了，我们现在开吃。然后你来这边买的话，它每个小吃都会配一个他们店里面的袋子，然后每个小吃都装在这个袋子里面。它没有配筷子，所以我们只能用这个袋子翻过来，这样可以手抓。先喝一口花生汤。这花生汤非常非常的辣，除了很辣以外，它花生汤不会太甜，甜的味道比较适口，而且老板也加了我。比街边早餐店的好吃一点。我们来吃一下安南果，这颜色有点像红砖的颜色，但是很柔啊，非常柔软，中间也包有豆沙，红豆沙是斩碎的红豆沙，不是磨碎的红豆沙，它有颗粒状的，这要费点手工啊，这个，而且它可能第一次要用到这个，前面还有印花，这个就是记忆中的味道了。又因为它们都是米制品，吃进去非常的耐饿，非常的扛饿。我们现在所吃的这家
冰德桥石果，它是在1886年就已经在福州的冰德桥旁边。这个冰德桥确实有个桥叫冰德桥，就在冰德桥的旁边设点开铺了。这个冰德桥还有的介绍，冰德桥是横跨福州白马河的第一桥，现在还在经营这个冰德桥石果的第四代和第三代传人，还在开着。你想想，1886年，清光绪12年，那个时候是什么？那个时候是李鸿章跟慈禧太后的年代，开玩笑。距今1886年，今年是2023年，距今137年，137年前，就有你们现在所看的这些小吃了。所以我们现在正在吃的小吃，都是先人吃的小吃。这绿萝卜被我吃完了。啊，我看到了，隔壁他像有在。晋升法纪要员。他怎么放的每块都很大？不会小。如果把每块糕点切成四瓣，就像那个酒楼里面的点心一样的，一人尝一筷子，吃下味道，就可以把这个点心切成四瓣。有怀念福州儿时味道的那个石果的朋友，完全可以来这家店，再回味一下。也许你这个一块糕点吃进去，你的思绪一下子飞回童年去了，觉得童年历历在目。当时是在什么情况下、什么情境下吃的这个糕点？这是白年糕，白年糕就白糖，红年糕就红糖，所以形制都是一样的，东西包的也是一样的。这里面的大部分制品都是糯米制品，比较少面粉制品。还有你不然坐到这边吃，你要跟老板说一下，可以拿这个袋子装起来，它里面微波炉可以放冰一下，热一下它，粘性更足，吃起来会拔肠。炖年糕还有一种吃法，就是拿鸡蛋液把它裹起来，切成片，放在锅里煎一下吃。现在的人都不耐甜，生活水平提高了都不耐甜，所以现在的年糕制作都不会很甜。以前的年糕，牙口不好的年糕吃起来粘在牙上，牙口不好的都会甜死掉，都会甜到牙痛。年糕的味道也是与时俱进的，越来越趋向于健康了。这年糕还切得太大了，我嘴都咬酸了。哎呀，他这个，我刚才把23块钱给算了。他这个上面还有生款4元，店里面的简介都写得非常清楚。还有这个店开店以来所得的各种荣誉也在列在这旁边。他放在这个荣获荣誉的第一行的，应该就是他认为最重要的荣誉吧。我跟大家念一下啊，福建省老字号企业。福州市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项目，台江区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项目，福州风味小吃店，安南果获福州首届十大小吃，刚才吃过那个安南果吗？还有绿豆果、油米食、九重果、元宵丸、芋泥，哎呀，还有芋泥啊，是芋泥也不错，还有炒糕芋泥。这次都是我们那个福州这边本地办酒席必须上的两道菜，甜汤也是，甜汤就是这个花生汤，甜汤也是办酒席必须有的。现在我们来吃一下青果，青果就是加了那个嘛，艾草、艾叶，它的青果里面包的也是那个碾碎的豆沙，红豆沙，
和阿南我里面是一样的。还有吗？十二块。回忆可以无限，记忆可以无限，但是食量有限。只能买各个过来吃一种，当成点心，或者当成小吃吃。像我这种过来，统一每样都吃一点的，很少。我看两三桌基本没有像我这样的。这是红豆炒包，这炒包有点像桂花糕，有点像酒楼里面的桂花糕，还有玫瑰糕那种做法。虽然说它就都是甜食，但是真的一点都不甜。OK， 吃完了。好，本期吃冰雕桥石果的视频就拍摄到这里。喜欢视频的朋友，欢迎点订阅、点亮小铃铛，感谢您的收看，拜拜。OK， 冰雕桥石果吃完走出来喽。它这个卖石果就跟时令挂钩很强。现在完全是无节无日的，我们来石果店吃饭。看不到几桌客人，总共就两三桌客人，也是进来买一两块糕点，尝个新鲜。没有人吃饭，没有人吃午饭或者吃晚饭，是专门拿这些石果来吃的。他这个生意好，好在什么时候？好在就是对应的时节到了，比如像清明节啊、端午节、中秋节这样子，他卖对应的石果。然后清明节，比如说我们就比如说清明节，清明节你也可以吃青团。但是也有另外一种食物春卷，它也是可以在清明节食用的。所以说福州我们这边对应的节日的食果可能有几十或者上百种，它因为时节未到，它不可能把几十或者上百种全部都摆在它的橱窗里，或者全部都做出来，那样子做出来没人吃，那怎么弄？是不是？比如说夏天人家就不喜欢吃油炸的，冬天人家就不喜欢吃冷的，这样子它不能做出来，是不是？所以就导致他的店里不像他的那个宣传那个手册上写的有那么多的青果做出来，然后让人走过去感觉，哎，这个店是不是搞忽悠的啊？为什么平时过去没有这么多人在里面吃啊？其实味道还是可以的，不骗你，味道还是可以的，还是儿时的味道，但是甜度或者盐度方面它可能会略微降低一点。我们现在人吃不了太咸，说吃太咸容易血管怎么样怎么样，吃太甜又糖尿病怎么样怎么样，所以搞得很少。它这个量也是，量跟那个味道都是与时俱进的。你看他那边店门口还设了那个节日的摊点，外卖摊点，说明他们到节日的时候有统一制作某一种食果，就会摆出来，然后让大家购买，自己家里就不用做了。好的，本期视频就拍摄到这里，拜拜。